so when I got into the relationship with you, you influenced me to kind of relax and, you know, take it easy and be more silly and be more fun. Where's your tissues? 他等于是打开了你，你打开了他的那个钥匙。他也为了我搬来台湾这个很大的举动，我觉得是非常浪漫，跟这件事情也下定了决心。对，他也付出了很多，我也付出了很多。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奇妙的缘分，就是你们在外景的时候认识的，然后是因为跳伞的关系。对。但我比较好奇，就是你可以问一下 Cody， 就是他第一次带你跳伞的时候，他的心情是什么？是对待一般人吗？还是觉得这个女生比较漂亮，所以他比较热情？You say, the first time that you jump with me, what was your first thought for me? Do you think I'm more? It's a no more. It's normal. Normal people.、Yeah. A little bit loud. Just a little bit. 什么啦？所以你平常就是不管，因为你当初看到 Cody， 你有觉得会发展出一段吗？没有。Happy. Happy. Thank you. Good job, my new best friend. Yeah, thank you. 之后你们是怎么联系上的？ You messaged me on Instagram. 他说我密他在 Instagram 上面。It's really? 是真的？是你还是他？是我。哦，是你，是不是？因为我要跟他要照片，因为在飞机上的时候，因为只有教练可以带手机耶。我先厘清这件事情哦，你是只有要照片，我是只有要照片而已吗？你要没有？我不是问你，好，我要问他，你帮我问他。Is it I only message you for picture, right? In the first time, yeah, probably. 他说应该吧。后来那怎么会？他一直问我问题，因为我那时候。我之前完全不夸张，我是连一句英文我都讲不好。嗯，虽然说我知道单字，但是我没办法讲出一个句子。对，然后我想要说什么，但我又觉得文法不对，我说不出口，英文非常非常烂，我就是没办法跟他对话，所以我都会一直用 Google 翻译跟他聊天。嗯，所以聊了多久之后才又见面？Do you remember? Maybe two months. 好像两个月之后。然后是他来。他原本说他要来台湾，但是后来变成我去关岛，我再去玩一次。因为我那时候心里想说，那你就是被赚钱啦。对哦，可是我没去跳伞啊。哦哦，就是只有去，对，我就是去玩而已。所以这是第一次见面嘛，然后就只有见了四五天。对，中间就是只有靠讯息在联系。嗯，但是那个去的第二天，我就有问他说我们现在的关系是什么，然后他怎么回答？他说当然是男女朋友啊。然后我心里想说，没有，一开始跟我身边接收到的朋友的资讯都说没有，我跟你讲，他们都是在玩玩，不可能跟你认真啊，这样。Proved you wrong。然后他那时候我就跟他说我们关系是什么，然后他就说男女朋友，我说那我们的交往纪念日是什么时候？他就拿出手机，然后就截图说就是现在，就是7月15号12:21。哦，你都记得很清楚哎，因为他说如果我截图了，我就不会忘记，这是我们的纪念日。那你先问他一下，问他就是你第一次去的时候，他觉得你的表现怎么样？I remember you brought gifts and you were sweet and yeah, they really like you. And your mama cried. Yeah, I remember she hugged you for the first time and she was crying. 对。Yeah, my parents are really open and sweet and they have a lot of kids, so they've met a lot of boyfriends and girlfriends. 因为他们家有七个兄弟姐妹，所以他们见过很多各自的男女朋友这样。而且那时候我记得我第一次飞去的时候是圣诞节，很晚的圣诞节，但他们家没有把所有的圣诞灯都拆下来，因为就为了我要去，他在等你，想让我感受一下什么是美国的圣诞节。然后他们称作叫 Homemade Christmas， 就是专属于我的圣诞节。然后他七个兄弟姐妹都有各自的家庭，然后都有回来家里见面。但他妈妈那时候是为什么哭？因为他觉得我飞了半颗地球去找他们。那爸爸刚开完心脏的刀，然后他妈妈抱我的那一刻，我记得在楼梯一上去一开门，然后走上去的时候，妈妈看到我就抱我，然后说谢谢你来，然后他就哭了。然后我当下也有点感动，我想说天哪，
因为真的很累哎，坐飞机还有时差，抱怨一些无关紧要的事情，应该是更紧张吧？就是抱着紧张的心情去，所以比较疲惫吧。而且我很期待，说真的，因为有跟他们通过电话跟视讯，但是一直没有机会见到本人。嗯，所以那时候见到家人的时候，就会觉得他们真的很温暖，而且我很怕冷。然后有一棵圣诞树，下面全部都是我的礼物。然后那天就算我的圣诞夜，所以我可以开一个礼物。然后就开了妈妈帮我准备的袜子，保暖袜。对。然后之后隔一天的早上，我就穿着睡衣，然后出来之后，因为妈妈也帮我准备睡衣，然后一出来就开始拆礼物，里面就是很多什么，因为我要去滑雪，他们怕我没有什么护目镜啊，没有帽子啊，都帮你准备好手套，对对对。然后就觉得哇，果然是生过很多小孩，都知道我要什么，需要的东西是什么。我想请问一下，你影响了他什么？Yeah, I think you've influenced me to be more, like cut loose, relaxed, more silly, more fun. Because like what you do as a job is like a pretty wild character. And for me, being in skydiving, it was kind of I get to be silly a little bit, but it was more like this is how you do it, like very procedural, step one, step two, step three. And so when I got into the relationship with you, I saw this person who can just be silly and crazy and wild.And it's like, that's okay. And so I think it's a good compliment because I come from not military, but I come from a very procedural background with skydiving. And so, yeah, I guess you've influenced me to kind of relax and, you know, take it easy and be more silly and be more fun. Where's your tissues? 他等于是打开了你打开了他的那个钥匙。你是没有问过他这个问题吗？没有问过他这个问题。未来跟 Cody 有什么样的发展？我吗？嗯，哦，我觉得在一开始公开的时候，其实就已经下定很大的决心，因为我就跟他讲说，因为他那时候可能也不知道公开恋情，我的工作啊等等的内容，他不太了解这个生态，所以那个时候就有先想好说，如果真的要公开的话，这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哦。我自己觉得我没有把握的事情，或者是我没有真的做好这个决定，我就不会轻易跟大家说的人，所以当下我们也沟通了很久，然后他就是说他其实玩超级没有任何犹豫，他就说为什么要骗人，为什么不诚实，如果你真的爱一个人的话，有什么好不能说的吗？所以我那时候才当下才觉得好，可以试试看。但是他也为了我搬来台湾这个很大的举动，我觉得是非常浪漫，跟这件事情也下定了决心，对，他也付出了很多，我也付出了很多，所以我觉得接下来的目标当然是希望在一起工作方面可以更好，然后一起去更多地方，在有家庭之前先把我们想要去的地方都去过一次，然后想说两个人的世界。